那艳丽也是说你最累的时候啊，把自己撑到最高点。对，其实40岁之前都很撑啊。然后我印象中，你现在超过40岁吗？有，我今年差1岁就50岁了。可是天哪，看不出来。对对对 对，就是等郑大哥称赞我了。真的真的，你都知道人话高义。我感觉你应该是不够30。客户都说我顶多35岁啦，娃娃脸。那最近的时候是那个时候，就是跳槽到另外一家公司。那因为是社长找我去的，那总编辑可能对我比较不熟，我那时候是接副总。然后所以我在想，可能是副总为了刻意考验我。对，我那时候是副总编，然后总编辑我在想他那时候可能是刻意要考验我，丢给我非常非常多的工作，我整整一个月只有休息2天，每一天都工作10几个小时，假日也在上班。那他所有的工作就是不是我分内的范围之内工作，他也丢给我，就是我同时要管杂志，要管特刊，要管书籍，他所有的工作丢给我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也不是俗辣，就是为了表现出当时社长找我，我们是有这个能力的，所以我都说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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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， 我从来没有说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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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对，所以就一直很硬。那回到家，即使假日还是继续工作。那其实工作就会变成夫妻关系很紧张，比如说我老公会希望我陪他出去玩，去爬山或者去看电影，然后就会跟他说：“没看到我在忙啊，没看到我稿子这么多啊，我还在改稿，我还在审稿。”那甚至有时候就是我会觉得我变得很没耐性，很没脾气，就是脾气很差。他说：“哎，那你帮我买个什么东西啊，什么什么的。”我说：“这点小事你不会自己做吗？你没看到我正在忙嘛？”就是有时候当你很忙，忙在心浮气躁了。对，那后来是我觉得我老公他已经有点受不了了，他就跟我说：“他说罗姐回到家。”他就改口称我卢小姐了。好，那总之那时候他就说：“哎，罗姐，其实你要搞清楚，你在家你已经不是副总编辑了，你在家就是我太太。太太该做的事情，你应该都要想办法努力做好。所以确实我们有经过一番沟通啦，就是不能够把所有职场上面的工作的事情还有情绪带回家里。对，那当然后来又历经了其他事情，包括朋友啊生病诸如此类等等，所以确实就告诉自己说其实真的不要那么紧。对，听说你最在乎现在，像现在你是上节目吗？你很在乎观众的留言。应该是说年轻的时候我们很在乎别人的眼光，不仅是在乎观众，也在乎主持人，也在乎其他来宾对我们的所有的建议跟评价。可是后来就是就刚刚提到，如果有主持人叫你重录呢？嘉哥坦白说，阿光刚刚讲的事情我不但时有耳闻，而且我其实亲身经历到那一段。哦，不是我不是我不是我刚好在录影现场。然后当然我的部分很顺，可是隔壁那个来宾我就不讲谁了，就录到一半，然后制作人就冲进来就说：“你到底在讲什么啊？我实在听不懂你到底在讲什么，你到底有没有读资料啊？”重录，我先给你5分钟时间，你把资料读一遍，重讲一次。其实我那时候我有吓到，这是制作人，不是你的节目。对，可不可以问一下？场景怎么那么像？可不可以问一下那节目几个字？就是也是10点的节目啦。那我就知道说，哦，原来。就是你，如果你要当固定来宾的话，其实你压力很大，因为你一定不是上知天文下知地理，对，一定有一些领域是你过去不熟悉，你没有涉略过的。那个被要求重录那个5分钟让他准备，那当时他的反应怎么样？他就是脸有点臭，但是没有表现出来，因为。我觉得啦，我们自己都会很清楚你讲的好不好，清不清楚，然后逻辑是不是很有层次等等，他自己也很清楚，这不是他的领域嘛，所以我想他那天可能通告比较满，也来不及读资料，没办法吸收。对对对对对，那所以当下制作人跟主持人这样跟他讲的时候，他就说5分钟不够，我可能需要10分钟，他就去隔壁又重读了一次。那当然我们就只能先录下一个来宾。哦，是这样啊。其实现场是没有太多的冲突，可是你可以感觉到那个气氛非常非常的尴尬。是是是，对来宾老实讲，我是觉得观众其实就说，像我们从小对自己很要求的人，就会觉得说，如果别人给我们的建议，我们都尽量努力去调整，然后希望能够达到所有人的要求。那
一直到现在，我觉得我有比较慢慢去释放，就是因为其实有些观众的建议，坦白说也很拔辣了哈。那甚至有些人的对你的评价也很拔辣。那如果你每件事情都在乎的话，我觉得那我们不如直接跳楼好了。我讲一个最近让我觉得最好笑的一个留言，因为我之前也是固定上有台一个就是职场的一个节目，我是固定来宾。那那个主持人因为他觉得我的发型很像小丸子，就樱桃小丸子，所以那主持人他就称呼我，他介绍我的时候他就会介绍，来我们来欢迎理财，没有理财小丸子卢艳丽，他就会介绍我是理财小丸子。然后有观众就觉得很不舒服，就去网络上留言，就官网留言就说。什么小丸子啊，长得那么丑，破坏了樱桃小丸子在我心中的形象。然后另外一个就呼应他说，对啊，长得那么丑，我看到他就不举。其实我看到这个留言的时候，我会想说啊，我如果可以让你让所有人都举的话，那我是不是应该去当 AV 女优比较适合我呢？总之后来这一段大家可能觉得就是这种留言也不太恰当，就立刻把它删掉。是是是，对，可是就是你就还是很在乎啦。哦，当你说不在乎是骗人的，不在乎我们就不会在节目里头再拿出来再讲一次，只是会觉得说，如果所有观众对你所有的建议跟留言你都要放在心里的话，真的不用活。艳丽的这种钉哦，就是其实他就对自我要求很高。据说你从在大学的时候就开始了。对，就是因为我们从小到大都会希望自己更好，永远都更好。对，那所以其实我大学因为我是差大嘛，我大二大三大四总共念了六学期，我有三学期是第一名，然后另外三个学期没有念到第一名。那最后那个学期都大四的时候，我记得我好像是有点忘记是第六第七还第八， anyway 大概就是前十名，可是绝对不是前三名，然后我难过到不行啊。因为那一学期当然就是因为一方面就是要考研究所，然后一方面就是不停打工，因为要养活自己。所以其实我可以原谅自己其实是没有前三名，可是当成绩出来的时候，你还是会觉得说哇，为什么我没有前三名。然后我就开始去找我同学讨论，然后我同学就说，我知道，因为那堂课老师叫你买他的教科书，你没买。那确实我没有买他的教科书，因为要600多块，我没有买。对对，所以就是会很难过。这跟你父母教育有关系吗？没有关系。小时候有没有跟你讲你要第一名，你要第一名这样？没有没有没有。自我要求，对，就自我要求，我们会希望自己更好。那当你很驚的时候，你的外表会装出你很驚的样子？不会。我远远都是看起来很 nice， 因为我不喜欢有冲，我不喜欢有冲突。所以我们就很容易得内伤，然后在职场上也是，不管是老板或者是同事，请我们帮忙做很多事情的时候，我几乎都是 yes yes yes， 一样嘛，我很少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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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所以搞到后来就是你会觉得说自己心情就是不要这样，你应该写个文章。我不敢，所以我很佩服阿关的一件事情是，他对节目有他自己的，不小心都一直扫到我。不是叫他学习，没有，他有他自己的想法跟要求，但同时他也知道说，他跟他交往的朋友，像我们都知道他是这种性格，那我们也不会因此就是觉得说啊不喜欢他或者是怎么样。听说你会趁爬山的时候去舒压。对，就是要找出一个舒压的一个方法，那就是心情不好的时候就去运动。那我印象最深刻另外一件事情是，有一次我跟我老公还有一个金融业的朋友，我们一起去爬山，爬到那个山谷里头的时候，那我那个金融业朋友突然就放声大喊，就直接骂他的老板，他老板也是业界非常有名的人，就骂骂骂骂骂骂骂。然后我就说你为什么要骂你老板？他说、哦、他真的是很烂一个烂人，怎样怎样怎样。骂完之后呢？他怎么骂？他先骂张大哥，你听我讲。他骂完之后呢，我觉得哎、欸，爽哎、欸，有道理，我就开始学他。因为那时候我骂自己的老板，我就开始骂我的老板，因为我觉得我那老那时候我老板也蛮凌虐我的，就是也给我很多很多额外的工作，而且都是打字的时候吗？大哥，你不要害我好不好？我待过很多公司，我也待过投顾公司啊。好，所以那时候就觉得说，哎，好像这个舒压效果还不错，所以我就也在山谷里头学我那朋友，我整整骂了10分钟，我把我这辈子学会的所有的三字经跟脏话，全部骂出来。